家好，我是 Jason， 欢迎回来我的 Vlog。那现在这个场景是不是很陌生呢？好，我现在其实已经在一个地方实习了。现在的时间是11点57分。那刚才其实我7点多就已经起来了。那为什么我隔了这样久我才拍呢？是因为刚才外面那边有人有那些工人在我家外面那边除草，然后又有女佣进来打扫家里，所以我就没有这样方便拍影片。那我现在就带你们来 house tour 一下我这一个家啦。哎，东东。跟其他的实习生最不一样的就是，我拥有一整间屋子，就是一整间屋子我一个人住 ，OK。然后带你们看看啊，我外面这里是什么？外面这里就是森林，哎呀，不是森林啊，是种油园啦。因为我现在在这个地方实习是一个种油园的公司，所以我现在就在种油园旁边的一个屋子居住。好，各位，这一整间就是我的家，是不是很大间嘞？他们这里的人称这个为 bungalow 啦，所以我21岁就有 bungalow 了，完了。所以我其实第一天来到这里的时候，我是有点慌啊，又有点怕，又有点担心。我是真的有点怕来开始，就是我一个人要住那么一大间的屋子，而且是在那种偏僻的地区。可是现在已经差不多1个月了，我已经慢慢习惯了这种大自然的环境啦。Yes， 东东，东东。我的家望出去就是绿油油的一片棕油树。OK， 这里也是我家厨房后面的一个庭院啦。这里其实是可以晒衣服的，可是因为我不敢晒衣服，是因为我觉得那些猴子会嘎招啦，因为这里会很多猴子的这里。所以我的鞋子啊，我的衣服啊，全部我都不会放在外面，因为我怕猴子会拿掉。有一次是不是我就不知道，我不知道这里会有很多猴子在后面这里，然后还会抢人类的东西，然后我就把我的鞋子放在外面那边，放在我的摩托旁边。结果第2天的时候，我找不到我的鞋子。有2种可能性：一就是那个猴子去偷我的鞋子拿去玩还是什么；第二就是那2只狗应该是咬我的鞋子，不知道咬到去哪里了。结果我还要特地去外面买多一双拖鞋回来。然后到这里就有另外一间家，这另外一间家呢是另外一个 assistant manager 住的，所以就等于说我现在住的这间家其实是给 assistant manager 的。可是我只是一个 intern， 然后这里没有人住，所以就给我这个实习生来住，副经理的家也是蛮幸福一下的啦，空间感很大，你看。这里是我家的后面罢了，来，我们去前面。这里我一开始是比较担心，为什么呢？因为甘蔗嘛，这叫什么？这叫甘蔗还是竹啊？我也不知道。白痴，这叫竹子。就是会比较担心会有蛇那些啦。可是目前来讲没有遇过啦。这一个就是公司给的 model， 我叫它达达，因为是 DAH。然后呢，这个 model 是那个 condition 是蛮好的啦。然后我自己买一个帽子给我自己，安全起见。然后我想说的是，我其实是没有摩托的license的，然后来到这里我也不会驾摩托，然后这里的工人那些很好，有慢慢教我怎样驾，然后因为我会驾车，我有那个车的执照，所以很快就学会了啦。可是还是没有这样稳定，是因为这里驾摩托是驾那一种山路，那一种斜坡山路，不是真正的马油路，所以就一开始会有一点点辛苦啦。可是差不多1个月了，我已经慢慢熟悉了，所以现在你明白为什么我说我现在的实习的生活会跟大多数的人不一样，明白了没有？现在我带你们进去我的家里面，我来做一个 house tour 吧。感觉好像我买了屋子这样子，感觉好像我自己买了一间屋子，其实不是，我就拥有整间家。哎呀
好，鞋子要放里面，不然的话，哎，不懂是不是你啊？咬着我的鞋子找不到，拜拜。然后一定要关门，不然的话会很多蚊子在家。这是我的客厅啦 ，living room。然后这里有2套沙发，一套应该是旧的，一套是新的。我也在 Shopee 买了一个迷你的洗衣机，好像是5kg 还是4kg 啊，这一个。然后我自己也另外买一个风扇，因为这个风扇也有点问题，不可以开太大号，所以很热，所以我自己买一个风扇。那进来这里就是厨房啦，厨房也是蛮大一下的啦。这里有一个 gas stove， 这些全部都是我带来的。有这个 pot、slow cooker、pan， 这个拿来煮鸡蛋的、煲热水的、煮饭的 toaster。mini cooker， 然后这个是装米的，啥都有啦，真的是，总之就是不怕饿死了，就算风周围不怕啦，好不好？很多东西吃这里。然后昨天我妈妈也特地上来这里买了很多的 frozen 东西。有点头痛，所以我现在每一天几乎3餐都是在家自己煮自己吃。然后我是一个不会煮东西的人，所以来到这里我是真的是有点慌。每一天我都会去信息我妈咪，今天应该煮什么？今天应该煮什么这样子。然后我每天就学这样煮。我一开始真的是煮到很难吃的，可是现在至少是可以吃啊 ，eatable 啊，至少是有这个猪肉丸啊、午餐肉啊、鸭肉啊、这个edamame啊、tom yum鸡啊、腊肠啊。因为这里的不方便，我就一定要每一天都学会煮。通常我都是每一餐都是在家煮啦，所以我觉得在这里我学到很多东西，不只是实习上面的东西，就是生活上的问题啊，我也学到很多，我也解决了很多。比如说，我要自己洗衣服，自己晒衣服，然后我要自己学会适应一个人居住，我还要学会煮饭呢。然后我还要学会骑摩托，所以在这里我真的是改变蛮大一下的啦，就是我以前从未体验过的东西，我以前从未想过会学的东西，因为我很讨厌煮饭啊，我觉得很麻烦。你又要 prepare 了过后，你又要想要煮什么，想要煮什么，你又要煮了过后，你还要洗了过后，你已经整天满身大汗，已经浪费了很多个小时。因为我是一个很不耐烦的人，所以呢，煮饭从来不会在我字典里面。那我现在准备要出门，我需要买一点面包还是什么的，就去我们楼下那边有2间小间的那一种 mini mart， 我可以去逛一下。那出去之前一定要先看轮流，不然的话很多蚊子宝宝要来找我。OK， 好了，出发吧。咖喱米粉。哈，这样子是不是好棒棒？通常我吃午餐都会在房间吃。哎，吃饱了就是特别懒，很想睡觉。
20 minutes later. Yo guys，我刚才在刷 Instagram 刷到一半，然后我看到一个这样子的消息，看到吗？国防部宣布10月14号到10月27日，雪兰莪、吉隆坡和布城全部都会有 CMCO。今天是10月12号啦，所以在2天过后就会有 CMCO。Very good。其实我是预料的啦，因为前几天 Klang 那边才宣布 CMCO， 迟早整个Selangor我已经觉得会封州了，所以呀，这2个星期我就好好待在这里吧。所以现在大概5点半了，我等下可能就去外面做一下运动啊，然后又要准备吃晚餐了，所以我的生活就是吃、玩、睡。来，动动。好嘞，这个就是我今天的晚餐，有这个菜，然后有这个药材鸡。Yo guys， 现在我吃完晚餐，然后给我洗了碗碟那些，现在回到来这里啦，回到了房间，然后晚上是我的 me time， 我就会看 YouTube 啊，看我就会听歌啊，我最近迷上中国新说唱的歌。然后我现在在等我朋友进来一起玩狼人杀。OK， 所以我们该玩了差不多1个小时半的狼人杀啦，然后很烧脑一下，现在有点头痛。然后这一个是我每个星期都会做的 mask， 所以现在我要 apply 这个 mask， 然后过后我也在 edit 的这一个日记就已经拍完了啊。那如果过后你们还想看更多不一样的影片，比如说你们想要看我的工作是怎样的，或者你要我分享我在这里过的生活，在这里过的经历，还是你有什么问题，你想要我拍怎样的类型都 OK， 因为现在刚刚政府宣布了10月14号开始封州，所以我应该会比较得空，我也没有的去跑去 shopping mall 还是什么，那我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下一个影片见。